乡长哈，谢谢乡长能够安排这个场所亲自跑到这边来哈。我的右手边的基隆，我们的太鲁阁组的专门委员哈，基隆哈喽。好，今天呢是第2场我们太鲁阁组的原住民自治法的议郡证会议，前面的路不要这样，但是我们不要太过于党意变成我们未来的走向，不是。要给他慢一点哈，所以我是一直讲，我们绝对不分党派在推这个事情。第二个呢，我们推自治的目的，哪那么的目的？我们主要是要追求我们的民主的尊严跟文化的平等，这个是我们的目标呢哈。我等到哪里头，要是咖喱就像的，你等到老木板想人，秀林乡公所是县政府的秀林乡公所，对不对哈？但是我们将来成自治了以后。我们的位阶是比县政府还要高，对不对哈？我们不受县政府管的，我们有我们自己的县政府，但是不叫县政府，那个叫民主自治政府。可是拜托，不是只有我们有这个责任，还有孩子们也有这个责任，不是只有长官有责任，孩子也有权利知道。如果你们要去下乡组织这样的一个，刚刚所提的，我觉得是没有用的，浪费资源。麻烦，其实我觉得，把年轻人带出来，好好跟年轻人畅谈才是最重要。我们太鲁阁组绝对非常有100%的资源跟100%的立足点。为什么？就好比我们的副座刚讲的嘛，我们的自治空间有没有？委员说了，2260平方公里，非常有。我们的自治权系有没有？森林、矿场、河流。都有，我们的组织有没有80%的人口数是德鲁古人？我们的财政有没有？有，多少的企业主在我们秀林这里？太鲁阁国家公园、亚泥、台泥、西泥、台电、核电，我们有没有这个优势？绝对有。我们缺的是什么？是我们太鲁阁族你们的认同在哪里？只有我们小猫2、3只就代表了吗？不代表，把年轻人找出来，一起争取优先。为什么特别我们要争取是？我们太鲁阁组刚讲了，我们的行政区域很清楚，传统领域很清楚，我们的人才有，我们的经济绝对可以足以支应我们未来自治区的使用。怎么讲？我们从我们的财政的部分，我们税课收入，如果说我今天自治。中央政府，你一定要答应我们。我就讲我们火力发电厂，你所有的税一定要缴在我们自治区内。跟各位报告，我们就够了。我们甚至不要中央你给我们统筹分配管，给我们什么财政多少划分0.几，不用。你火力发电厂，如果台泥、亚泥它还是续租的话，如果有继续经营，你所有的税收。都要入到我们自治区内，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很快的上轨道。所以我这里特别要讲的就是说，太鲁阁族自治的这一条路，应该让我们先，我们的整个条件绝对比其他族群更优，绝对更优。你现在放眼去看，你光是一个财政的问题，绝对会让政府头痛。你到底要多少比例给我们？我们还要靠着你的比例走，这样就很辛苦。国家公园收给我们，以后国家公园是太鲁阁族自治区国家公园，里面的人、里面的公务人员都是我们自治区培养过去的、派任的，所以我们可以收费。国家公园1年上百万人，100万个人，如果我们一个人入园区只要收50块，跟各位报告，1年就有5000万啊，是不是这样？所以我们一定要努力，我们绝对不会输别人啊，我们绝对不会输别人。我们经过这么多年的一个争取，在这里要跟特别提示说，我们的财政绝对比其他族群来的更优，更优哈。我们不要靠像有的乡镇，复兴乡、新竹那个碣石乡，他们是有水资源。那个水资源怎么样都没有办法提供给他们未来自治区用，
只有太鲁阁族的整个传统领域以后行政区里面，我们是最优的。我们的原住民保留地基金，我们的租给这些业者的税课收入，绝对足以支应我们未来自治区的所有的费用。这个政府就不用担心。可是政府你要答应我们，就是要把这个税收放在我们的自治区，跟各位讲，未来绝对我们可以用我们自己的人，我们可以用我们自己的钱培育我们自己的人，我们最终就是要把土地拿回来。所以我最担忧的是土地的大家的到时候部会跟部会之间的讨论的时候，我们的头号敌人林务局，你愿意放吗？其实林务局愿不愿意放，就是在蔡总统你愿不愿意放？你愿不愿意在我们第一个是优先成立太鲁阁族自治区的这样的一个区域里面，你中央肯不肯放这个土地给我们？如果不肯放，就没有所谓的自治区。这是我提出来的。以上浅见了哈，谢谢。200这个虽然是行政区，1分也不能给人家，一定要维持。大家要知道，我们有2200平方公里的空间，非常完整。第一个，第二个呢，这2200平方公里当中，那个人如果占了80%以上，如果占了50%，这技术一旦烂，所以一定要团结。So kan nagkaso ketika nga kasayangga daga biji ko ba din tung kan ya biasa 我是我你是你不要干了，我现在是当县员，我最后我该怎么办？我以前听过这样的待遇我听过这个，我在从事这个我们第一次是他说你们搞自治，我这个代表怎么办？现在不是谈这个时候我举个例子，有一件事我不讲是哪一个地区已经出来了，我当秘书的时候已经有将近7000万的工程费要准备修这一条路，就是因为这一条路上2个兄弟在那里吵架，那个时候托管处管理那个什么国家公园，他讲好了，你们的意见融合了以后结论再说。现在几年了？那是民国84年的事情，这一条路倒还没通，因此我们不团结。怎么样？我现在还有一个问题我们现在划设办法，我已经跟全省的，因为我2200多，全省所有的承办人都知道，我们现在就有这么大的土地，从台北到台南，我通通跑了一片。我很感谢我们的那个委员他在总统面前讲的这一块，我特别为了这个事情忙了，一直到现在还在忙还有一个问题是划设办法非常好划，因为是我已经都有了，那些那么婆婆也好，护士也好，家门也好，家湾也好，你要去从事你的那个划设办法的这个安干上、修理上、筹策，我非常赞成。我只要给你照片、地址，那边人事指挥的给你，然后再重新去测，然后主持这个不当的这个划设办法以后，这个部落的这种那个划设规则，我不要一天就给你弄好。我后面就是一个例子我现在就在指导其他还2个部落所以这个部分来讲1、2、3头也干一路，台干都有了，你看看都在相关，也都在人民会那。既然说秀林乡有钱，可能秀林乡没有钱，因为他租几40年嘛，对不对？这一点，第一点。第二点，原住民保留地，我想这个原民会在这里。原住民保留地现在是要设定5年，设定5年的时候，我想既然是正义嘛，为什么自己不给所有权状呢？第二点。第三点，国家公园区内的原住民保留地，比照山地原住民比照这个原住民保留地进法补偿，以及原住民保留地的农牧用地也比照进法补偿办理。这一点呢，希望人民会赶快要修法，因为我透过立委我看今天也没有什么声音，因为这种变成不正义香港说他还有话跟他讲一下对了委员，还有基罗委员和原民处的长官及各位参加会议的
各位乡亲村长督政委员，感谢你们的出席。那再来就是我希望我们大家一起共同的团结，强力的去争取我们太鲁阁族的希望我们是第一个能够自治的其他的相关的讨论像附录会议我这边就不另外再做说明。那但是乡公所的立场，我们是全力配合，希望在族人团结一致的精神下面，我们能够争取到太鲁阁族第一个自治。谢谢。因为我们时间到了这个我再跟大家说明一下，刚开始我们研讨会议一直到现在的注字说明，我就跟他办公室跟他协调时间了，他非常的支持我们乡长，我们抓得到他非常支持，他也愿意说要尽一份心力这样。